脊髓损伤基金会有邀请我，就是要拍他们的这个形象影片。然后后面再很多，而且我头发应该也全乱的。哎呀，跟我只穿了四件，不是输。要不要跟镜头打声招呼？耶，今天风真的超级大了，然后对，我又，所以我还我会请各位再看一下。是拍戏控场，然后打呼，因为脊髓损伤，就这样坐轮椅20多年。你那时候骑手是只有一天哦，还是好几天？有点，好吧，有机会再见。但是我们传说可以每天见。可以。我在相处上面会感觉到非常非常的轻松与自在。Hello， 各位，我是傅黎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现在是早上的7:06，那我其实6:30就起来了。那为什么今天要这么早呢？因为我们上一周我收到这个消息，就是这个脊髓损伤基金会有邀请我，就是要拍他们的这个形象影片，所以时间比较早。好，我们今天要去高美湿地。下7点呢，我们要不刚巴士接送，我们要先去一家文旅那边集合，然后会有加上我总共有3个。演员等于说坐轮椅的啊，我们有3个主角啊，那我是其中一个，所以那我们现在就是要先去文旅哦，先去那边梳化，梳完之后呢，会统一再去那个高美湿地。OK， 这部影片就是要记录一下整个过程啊，想记录一下整个过程，那我们就赶快出发吧。原来这就是7点的天气啊，富康巴士来了。没有，因为我家从那边上去这样子走，其实是不会顺路啊，比较远。已经到饭店了，然后呢，因为时间有地雷的关系，所以我们我在饭店那边借个厕所，待会我们就直接在这个车上梳化。好，我的部分呢，因为。这个刚刚行程有点低的，因为路上塞车，对，所以我这边上个厕所。那我们待会在车上化妆，然后现在要直接前往这个高美湿地。你还没上过？然后后面再很多，我也没上。就这样整个妆，我整个妆。不是，是中心办的游泳。对，我们去上。我们记录一下，因为我在拍 vlog。所以你是 YouTuber？ 对啊，有在做啦，有在做影片。而且我头发应该也全乱的。哎呀，以为来台中我只穿了4件。不是说好的太阳呢？说好的太阳呢？它明明就是太阳啊！刚刚有1秒钟、1分钟太阳有出现过。一分？什么？没有。今天风超大，我们现在开始在拍摄。要不要跟镜头打声招呼？耶！今天风真的超级大了，然后超级冷。耶！现在在录影当中。跟大家介绍一下你。大家好。可以啊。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林志忠。对，你平常都会这样自拍？就是用这个，用这个录影，我用录影，录 vlog， 录影的方式。对，然后记录生活。记录生活，后面在做这种事情，没有没有自拍，超级大，拍照一卡好，要去下一个点啦，结束高美湿地，所以风太大，其实这个车太可怕了，好，下一个拍摄景点。他是好好做化疗大道啊！是好好做化疗，也辛苦了。哎，你先来一下，辛苦了。所以我们会安排这3位主演在稍微前面的画面，然后各位是后来加入的感觉，所以不用。所以我会请各位在推行前面的时候稍微进一点。好，我就先他们3个进。哦，他去台车上坐。现在在这个风车大道，这个风太扯了。要
对，好，现在 OK 了。现在我的最有名就是李哥来清水拍完，李哥，你就你可以不要跟人家讲在清水区，不要跟人家骂说啊，你去清水没吃李哥，超级大。中午要跟我们吃哦哈。在拍戏空档，然后打屏幕，超棒。好，先试讲几句话看看。好，试讲，我是傅林，因为脊髓损伤，就这样坐轮椅20多年。自从大学开始加入观音坛表演后，才让自己渐渐有自信。我是傅林，你把心都压低了，所以影片调性会觉得比较重一点点，稍微提高一些事情，会进步比较，因为我们是比较光明层面的，对，比较气氛会比较好一些。好，你好的话跟我讲一声，可以。隔间墙压住。导致腰椎损伤，下半身瘫痪，受伤。恭喜你，今天就是阿修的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吃这个午餐啊。我自己的部分，今天的戏份已经结束了，所以待会吃完午餐，我就结束了今天的这个行程。好，那我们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现在吃午餐的地方。情人乞讨去北车乞讨，对啊，都听到我妈去乞讨，真的，乞讨赚翻了，我操，多人在乞讨，那个龙山寺那里很妙，我是多人啊，太多人乞讨，你那时候乞讨是只有一天哦，还是好几天？一天而已，没有啊，我在乞讨乞讨，我会把这个放到我们今天的 vlog。耶、yeah, ，造型师，然后也有来过我上班的地方。对啊，我偷看过你。所以算是认识一段时间了。对 对, 对, 对，我们真的要说就是认识一段时间，只是没有讲过话，没有讲过话，没有讲过话。缘分，缘分，真的是缘分哎。你叫养只狗啊，我可以当只狗这样。OK。留一下做纪念，很高兴认识你，很高兴认识你，很高兴认识你 okay, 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，就是有机会再见，没问题，有机会再见。但是我们传说可以每天见，可以。上来，没关系，他不是回放。拜啊，帅哥，拜拜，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，加油，来了，拜拜。这边而已吗？这么帅男生哦、喔，一百一十这边了。对对对，这里下就好。平常都会穿的比较那个。他穿西装啊，谢谢。帅啊，谢谢。然后就是很厉害。在这里停就可以了。那个很低的话就在你找我的兴趣好不好？不用，不用，这里停就好。哦、对。好了，下次见了。Okay, 下次见。感谢认识， okay, 很高兴认识你。Okay. 下次见了，好不好？青年团可以多。OK， 我会多参加。对，我会多参加。对，然后我现在已经回到那个家里的楼下，然后因为要稍微休息一下，然后换个衣服，待会4点还有班，因为我今天本来就有班，这样。对，然后非常开心，其实我今天非常开心参加这个脊髓损伤基金会，然后就来拍影片。你除了在拍影片可以学到很多之外呢，也认识到非常多的好朋友，哦，那也在他们身上可以获得到很多很多。学习到很多东西，对，非常感恩。然后，总之就是这趟旅程呢，认识了非常多人，然后也从中就是领悟到很多事情。我觉得最巧是我们的化妆师啊，刚好是我们的客人，就是我上班的地方的客人，他也是在我们店，就是有来消费的。对，所以就觉得哎，这个缘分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巧。总之，今天是一个非常感恩的一天，好，非常感恩一天，有这个机会可以拍影片，有这个机会可以认识到非常多很棒的朋友们，真的超感恩的，真的是超开心的一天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。Hello， 各位，突然想到有些话，好，想要再补充一下。好，我现在已经制服已经换好，待会准备去上班了。然后刚刚就是在刚刚有稍微休息一下，然后有看今天的照片，突然想到一些话，想要跟大家分享。就是，其实我今天录影啊，感觉上最轻松的，就是跟所有朋友就是相处在一起的感觉，因为可能是因为大家可能都是，同样的问题，都是我们都是脊髓损伤，所以就变成说有很多很多的内容啊、话题啊，我们都是有共鸣的。
且也比较不会去在意他人的眼光。好，我举个例子，像你们看我那个演讲影片，其实我有提到说我上厕所我是用尿袋，我是用膀胱罩笼。好，那我尿袋平常上厕所我就是把尿袋的尿去马桶倒掉就可以嘛，只是说在平时跟一般朋友出去或怎么样的，我可能还是会介意这件事情，然后可能都是要去厕所。那因为像我们今天去拍摄，其实有很多地方不太方便，但是又很想上厕所，就是尿袋已经装满尿的，非得要把它倒掉的时候呢，其实我就是有几次我都是选择倒在水沟，因为那边的厕所真的不太好找，有时候可能这个地点是没有厕所的，不太好找。那我就会选择倒在水沟。那我倒在水沟呢，其实我今天的这些朋友们呢，他们都不会 care， 甚至也不避讳。我甚至在他们面前就找个水沟把它倒掉，即便他们在，我也完全不觉得怎么样，因为可能我们都是有同样的状况，同样的问题，那大家都是可以彼此就是很理解对方的，所以这让我在相处上面会感觉到非常非常的轻松与自在。对，就是算是我前所未有感受到的，因为我从生病到就生病之后就读书，然后再就是一路读到大学毕业，然后出社会，其实我接触到我们轮椅族的团体，其实我个人是不多，可能没有那么多时间。对，所以我其实大部分身边朋友都是一般人，我反正轮椅族朋友比较少。那我今天就是跟一群轮椅族的朋友们一起拍片，一起这样算是一个半天的生活嘛，会让我觉得非常的自在与轻松。对，这个思想跟你们分享自己的心境啊。对 ，OK， 好不好？那我还是非常感谢这次的机会，很感恩，非常感恩这个脊髓损伤基金会的邀请，让我有一个很棒的一个体验与机会，好不好？那希望你们会喜欢我的影片，如果有什么问题也可以在底下留言分享给我。那我是傅林，记得一定要追踪我的频道，按赞我的影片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下部影片再见，拜拜。